这小女孩是神马打法如此特殊？大家好，欢迎回到玉平帮。我们今天来看场这把剑的特殊较量。视频中的小女孩是现在比较少见的长脚打法，她的这种长脚打起来有点像正脚。和小女孩的队友是在这个广州体育学院的黄志豪，他是职棒两面反将。我们可以看到小女孩的这个打法是非常成熟，她的这种进攻弱点还有节奏是很有讲究的。小女孩她是出生在2010年，今年也就只有11岁左右。因为年龄上的一个差距，黄家是让了对手6分。他的这种长脚拍过去球几乎是不往前走了，虽然还是让对手打得很不习惯。对于小女孩的这种打法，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互动。最后是小女孩赢下了比赛。